你知道吗？有这样一个国家，它与印度相连，却将一处重要的港口承包给了中国，而这个国家正是中国在南亚地区至关重要的贸易伙伴斯里兰卡。这是一个面积不到7万平方公里的国度，却有着8处世界遗产和2个首都。迷人的金色海滩，青翠的葱葱绿地，壮观的高山景致，绚丽芬芳的植物，神秘的历史古城，这是一个除了雪什么都有的地方。那么这个岛国究竟有哪些值得我们一探的迷人风光呢？所以本期视频就请跟随我们一同探寻这个印度洋上的最后一滴眼泪——斯里兰卡。斯里兰卡首都科伦坡是一个位于印度洋上的岛国，西北方向格宝克海峡与印度相望，接近赤道，终年如夏。斯里兰卡的语意为光明富饶的乐土，它是马可波罗眼中最美丽的岛屿，数百年的殖民历史给这里留下了深刻的烙印，而东西方元素融合的建筑让今日的斯里兰卡魅力倍增。棕榈树下的沙滩是耀眼的金色，绵延在山谷间的茶园绿意盎然，北部大片的历史遗址和宗教古迹群又留下了传奇的故事。而在南部海岸，你还可以目睹那独特的高跷渔夫劳作场景，他们站在高高的木桩上，挥舞着鱼竿与海浪共舞，构成了一幅幅动人的画面。斯里兰卡有着2个首都，其商业首都是科伦坡，位于西兰岛西南岸，滨印度洋，北面以凯勒尼河为界，为进出斯里兰卡的门户，素有东方十字路口之称，是斯里兰卡的最大城市与商业中心。作为一个殖民城市，当然也有荷兰、英国、葡萄牙留下的上百年历史的欧式建筑，各种文化在此兼容并包，却并不会显得突兀。而斯里兰卡的行政首都则是科特，位于科伦坡的南郊。1985年从科伦坡迁都于此，但从2007年以来，除国会、森林局等少数机构以外，首都职能的大部分尚未由科伦坡转移过来。科特的街市与科伦坡连成一片，事实上成为了科伦坡郊外的一角。在斯里兰卡的南部海滨，矗立着一座充满历史韵味与欧陆风情的城市加勒老城。它并非因金色的沙滩而名扬四海，而是因那屹立不倒的城堡，如今更是荣登世界文化遗产的宝座。18世纪的荷兰殖民时期，城堡迎来了它的鼎盛时刻。为了彰显他们在斯里兰卡的统治，投入大量人力物力扩建城堡，使其占地面积达到了惊人的36万平方米，每一处细节都透露出标准的欧洲风情，是欧洲人在南亚及东南地区建筑防卫要塞的典型代表。这座古堡成功地将欧洲的建筑艺术与南亚的文化传统相融合，既有欧洲的精致与典雅，又不失南亚的独特韵味。坐落于康提的皇家植物园被誉为世界上最佳的热带植物园，更是亚洲最大的植物园，其领地超过60公顷，仿佛一片绿色的海洋，浩渺无垠。这片绿意盎然的乐土的历史可追溯至遥远的14世纪，那时的它曾是康提国王的御花园，是王室成员休憩娱乐的圣地。岁月流转，虽然王者的荣耀已随风而逝，但皇家植物园却以其独有的魅力历经风霜，依旧繁花似锦，生机勃勃。如今这片神奇的土地上种植着超过4000种植物，既有斯里兰卡本土的珍稀品种，也有从海外引进的奇异植物。它们在这片肥沃的土地上茁壮成长，共同编织出一幅幅绚丽多彩的画卷。斯里兰卡还隐藏着一段历史的印记，那便是9孔火车桥。这座桥是英国人昔日修建铁路时留下的瑰宝，它见证了时代的变迁，也承载了无数人的梦想与希望。9孔火车桥被誉为天空之桥，更是斯里兰卡最美的高山桥梁。它犹如一条巨龙，横卧在山谷之间，连接着过去与未来。桥身长达91米，高达24米，全由石头、砖块、混凝土精心构筑而成，除铁轨之外，竟无一根钢筋，这无疑是建筑史上的奇迹。每当火车缓缓驶过，桥身随之颤动，仿佛在诉说着古老的故事。站在桥上，你可以感受到轨道旁视野开阔的小山丘，那是大自然的馈赠，也是人类智慧的结晶。在晨雾缭绕的斯里兰卡，狮子岩以其孤傲的身姿矗立在天地之间，仿佛一头沉睡的雄狮，静静地守护着这片古老的土地。这座用了18年时间建造的空中宫殿，不仅矗立在橘红色的巨岩之巅，更以其举世无双的壮丽，被誉为世界第8大奇迹。狮子岩不仅是斯里兰卡文化金三角的璀璨顶点，更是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珍视的世界级遗产。它见证了古文明的辉煌，承载着世代传承的智慧与勇气。每一个细节，每一道石缝，都仿佛在诉说着一段段古老而神秘的故事。曾经，
巨岩之上被巧妙地雕琢成一头威武的雄狮，狮头高昂，狮身雄壮，宛如天外来客，震撼人心。然而时光流转，岁月无情，狮头虽已风化掉落，但那孤零零的狮身依然屹立在巨岩之上，仿佛在向世界展示着它不屈的精神。在遥远的斯里兰卡东北部，隐匿着一颗璀璨的明珠——波隆纳鲁沃古城。它静卧在距首都科伦坡东北216公里的绿意盎然之中，宛如一颗被时光磨砺的熠熠生辉的宝石。回溯到公元933年，波隆纳鲁沃城便荣耀地成为斯里兰卡的首府所在地，承载着国家的繁荣与辉煌。这里的每一寸土地，每一块砖石，都诉说着古老深沉的历史。漫步在波隆纳鲁沃古城的街巷间，仿佛穿越时空，回到了那个辉煌的考拉斯时期。公元1059年到1207年是波隆纳鲁沃的鼎盛时期，这座城市的建筑艺术达到了炉火纯青的境地，每一座建筑都是一件艺术品，让人流连忘返。而在斯里兰卡的中北部，还有一座名为阿努拉德普勒的圣城坐落在此。这座古城仿佛是时间的见证者，静静地诉说着一段段辉煌的历史。它的历史可追溯至公元前5世纪，那是一个古老而神秘的时代，充满了无尽的传奇与色彩。从公元前3世纪至公元10世纪，这里一直是僧伽罗王朝的都城，其繁荣程度可见一斑。阿努拉德普勒也因此在佛教的熏陶下，逐渐成为了斯里兰卡最早的佛教圣地。然而，历史的沧桑变幻使得阿努拉德普勒也曾一度荒废，但幸运的是，在19世纪，这片古老的土地被重新发现并得到了整修。如今，它已焕发出新的生机与活力，成为了佛教朝礼的中心及游览胜地。在斯里兰卡的热土之上，矗立着一座庄严而神圣的寺庙——佛牙寺。它始建于1595年，历经岁月的洗礼，依然屹立不倒，成为佛教徒心中的朝圣之地。佛牙寺因供奉着斯里兰卡国宝释迦牟尼的牙舍利而名扬四海。这颗牙舍利不仅是一件珍贵的佛教文物，更是佛教信仰的象征，吸引着无数信众前来瞻仰。寺庙的建筑风格独特，上下2层，厅堂套厅堂，结构复杂而精巧。每一块石头，每一片瓦砾，都仿佛诉说着古老的传说与信仰。其中最引人注目的，莫过于那庄严巍峨的中心大殿，它像一座坚固的堡垒，守护着神圣的牙舍利。在神圣的大殿内，牙舍利被小心翼翼地放置在盒子里，圣坛离游客所能到达的门口还有3米的距离。每个人停留在这个神圣房间的时间都非常有限，仿佛每一秒都充满了敬畏与虔诚。斯里兰卡古称锡兰，斯里兰卡红茶又被称之为锡兰高地红茶，是世界红茶中的佼佼者，与中国安徽的祁门红茶、印度的阿萨姆红茶、大吉岭红茶并称为世界4大红茶，深受各国消费者的推崇。在斯里兰卡中部，有一座平均海拔超过1800米的山城，叫做努瓦勒埃利亚。这里终年气候温润，云雾缭绕，生长着品质上佳的茶叶，是锡兰红茶的最佳产地之一。历史上，这里曾经是康提的皇家庄园，20世纪初又成为英国殖民者的避暑胜地，至今还保留着许多的英式建筑，素有小英伦的别称。随着高度的不断攀升，只见山岚之间雾霭氤氲，漫山遍野的茶园绿意盎然，山谷中小小的村庄忽隐忽现，飞流直下的瀑布不时从车窗外掠过，令人心旷神怡。在斯里兰卡的热土上，隐藏着一片神奇的土地——雅拉国家公园。作为斯里兰卡第2大国家公园，它不仅是亚洲唯一的原始野生丛林公园，更是无数游客心中的向往之地，每年吸引着成千上万的游客前来探访。雅拉国家公园以其丰富多样的野生动物而闻名于世，在这里，你几乎可以看到全斯里兰卡所有的野生动物，它们在这片广袤的土地上自由奔跑，尽情演绎着生命的活力与奇迹。更为神奇的是，雅拉国家公园还被公认是世界金钱豹密度最高的森林公园。当阳光透过茂密的树叶洒在金钱豹那华丽的皮毛上，你会被它们的美丽与力量所震撼。它们矫健的身姿、敏锐的眼神，都让人感受到大自然的神奇与魅力。旅程的最后，我们来到一处充满温情与希望的大象天堂——品纳维拉大象孤儿院。这所由斯里兰卡野生动物局于1975年精心建造的孤儿院，如同一个温暖的摇篮，为那些无家可归、受伤或迷途的幼象提供了一个安全的避风港。孤儿院的初衷是拯救那些因各种原因而陷入困境的幼象，他们或许是不幸掉入深坑或陷阱，或许是因战乱而受伤，又或许是因疾病而孱弱。这些幼小的生命在孤儿院里得到了无微不至的关怀与照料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孤儿院的救助范围不断扩大，越来越多的幼象在这里找到了新家。他们在这里接受治疗，恢复健康，重新学会了如何在丛林中生存。而孤儿院的工作人员们
用他们的爱心与耐心，为这些幼象筑起了一个充满爱与希望的家园。这就是斯里兰卡，印度洋上的一颗璀璨明珠，背靠葱翠的山脉，手牵金色的沙滩，面朝浩渺的海洋。这片土地以其独特的文化和自然景观，孕育出这个充满魅力的国度，成为连接东方与西方的桥梁。它承载着丰富的海洋文化，时时刻刻都在散发着热情与包容。这种多元与包容的性格，正是斯里兰卡历史上最深刻的印记，是这个国度持久不衰的活力之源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喜欢请记得点赞、评论、收藏、转发。这里是世界，让我们下期再见。